欢迎各位回到第二季 Blazing Series 八强第一天的赛事。那我们刚在看完了 Innovation 对上 Mumaika 的一个对决之后，那接下来要为各位带来的呢是 Cure 对上 Maxi。哇，这个 TVP 的一个对决哦，啊，就近况来说，我觉得 Cure 的一个胜算，我是个人是觉得开大了。嗯，分数也是啊，对，两个人分数有差。那毕竟 Maxi 他也是。我们不能讲说是过气啊，反正就是他以前全盛时期其实已经过去了。他，我记得他前阵子好像拿了一个冠军呢，中国那边的比赛嘛。对，对啊，那是大赛。对，那他现在的话，我相信他是一些比较靠战术在取胜。那其实我说实在的，我觉得星海到了虚空之翼之后，真的战术选择的层面。比起自由之翼跟重组之心来讲，战术选择明显重要很多。我觉得他现在跟其他选手比起来，我觉得他的其实第一视角很流畅，操作也不错。嗯，然后但是有个地方明显慢了点，就是他的反应。就是我因为我前面的比赛我全部都是看他第一视角。嗯，那个鬼雷过来啊，那个真的就是没有反应的那种。对，但是如果是正面操作啊，或是多线，他其实还是蛮有水准。他而且他第一视角也是很流畅，就是地狱编队啊，然后切过去以后，然后稍微拉一下画面，就是韩国人的视角。嗯，对。但是他对于那个被鬼雷炸这种临时反应的东西的话，是明显比顶尖选手慢的。对，这地方是有差的。啊，操作那些话，我是觉得他没有出别人太多。我们这边讲，我跟观众解释一下，我们这边讲的反应就有点类似。今天我们在快速切屏的时候，其实很多时候我们画面切过去的时候，我们第一时间看到了一个东西，我们是要用反应去处理。就例如说，今天你看到人类要空投你鬼雷，他的医疗艇跟他鬼雷投到哪边了，你的处理方式是不一样的。对。对，那这种就会变成是说，有的时候一个突发状况，你是觉得，哎，我工兵集体拉走就来得及了，结果你可能刚做这个反应的时候，下一秒你突然觉得说，啊，不行，来不及了，可是你已经把整个工兵拉走了，对，那个时候就有可能被鬼雷直接炸。然后还有会发生这种事情，还有一个就是他看小地图的频率比较少，所以才会发生这种事情。这其实有点运气，你可能有些人是每四秒看一次小地图，有些人每三秒看一次，啊，你可能就是因为那一秒被炸。那这就是基本功。这个的话，就其实就有点我之前在教大家一些基本功的概念的时候，我跟大家讲一下，其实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一个叫做我称为节奏。嗯，那这个节奏就是我可能一些基本功做一圈，例如说确认生产建筑、确认工兵，然后确认小地图的一圈的一个时间大概。确认可能右上角人口、左下角。这个就像那个你刚刚说的，多久看一次小地图？对啊，通常你小地图看得越快的那一种，那就变成你越容易去抓到。这一种从边边来的投降。那我们现在来到了 Cure 对上 Maxi 的第一回合哦，第一次在凯罗斯交汇点，在队伍左上方蓝色的神族选手是 IG 战队的 Maxi， 在地图右下方红色的人类选手则是 Cure。这边 Maxi 的一个兵营开哦，他这个建筑学的位置哦 ，Maxi 这建筑学的位置是要防止死神跳上来啊，那蛮多神族选手都会这样做建筑。不过相信做这个建筑学应该最大的悲剧就是自己把教室生在里面。至少我目前比赛是没看到，这比赛看到还是蛮戳的。算是比较少见，不过 Maxi 在前几天的比赛，前几周的比赛有发生那个巨象，然后追猎集体卡在家里面出不来的问题。我记得之前好像有播过谁的，就是就他米扣回去，然后就主控建筑卡在那边，对，然后他拆一个建筑以后还是卡住，拆了两个建筑，我天。其实有的时候选手还不会第一时间发现自己的部队卡住，对，是可能跟对方交战了一次两次，发现我的兵怎么那么少，然后就切回基地啊，那个那么明显，三只巨象在那里。我们那时候是白球，啊白球，忘记他卡什么，反正就是有东西卡住。没有啦，可能不同人，因为有时候神族你打到越后期，因为其实我们说真的，
建筑学这个东西，我们在主矿通常你打到中后期开始，你不会真的很认真去排，你可能就是顺手甩下去甩下去甩下去，然后就卡住了。来看一下 MaxA 这边把一只工兵停在地图的正上方。哦，这边 Innovation 这里选择的是一个死神后面转震撼弹掠夺者的一个二兵营哦。哦，那这样子的话，我们来看到等一下 MaxA 这一只教士来到前线哦。MaxA 应该是走闪追。MaxA 这边的一个、哦、看到了，追到一半。这边看到，但是 Innovation 这一边的一个震撼弹还没好，所以这一只教师应该是可以走掉没有问题。不过这边对于 MaxA 来讲，有一个比较需要注意的地方，就是因为他没有看到 Innovation 掠夺者后面呢，究竟是接111还是后面是接兵营。那人类如果走多兵营的一个开局的话，很有可能会在早期不带医疗艇打一个 timing。你看，像现在 Innovation 他现在要打这个东西。在如果打针提早的 timing 这个真的 patch 有上的话，那这一个进攻又会变得更凶。那个 patch 你知道，那个 patch 是有点强。对，打针的时间变短，升级时间变短。因为其实现在人类很多会走111开局为主的原因，也是因为打针时间变很久，你很多的一些早期前压你会非常难受。对，不然以前超多那个凉兵营的。对。那个时期反而走一一的人也不能说比较少了、啊，大概各半、啊。有的喜欢走多兵，有的喜欢走。从那个真上面开始流行又才多。对对，不然之前都是兵营的，因为那时候打针太强。没错。哎，地图又小。对，早期的地图真的很小。那当然，除了那个，那个时候塔达利姆圣坛跟现在地图比起来算很大嘛？这很大。但是塔利姆圣堂跟现在的地图比起来一点都不大。对啊，那个时候是很大，可是我觉得对点啊，就我们现在的地图来讲的话，我觉得好像还好，真的。不过当然有一点，我觉得现在的单位基本上机动性都大幅提高很多。啊，我刚刚是不是讲错？我是讲成 Innovation。啊，这边是 Qer 哦，不好意思。而且我刚刚引动不了很久，讲成 Q， 讲成引动危险是很正常的。而且我们这重点是刚刚讲的那么顺，没有人发现，有没有？好，来看一下。那我说实在，如果今天是换成 Q， 我觉得这样开局反而就正常了。好，来看一下这个部队从旁边绕开。好，这边 MaxA 的没有看到这一坨部队出来哦。好，打针冲上来，哇，这边没有电池。哇，这肯定是神族比较伤的。这个超伤哦，我们可以看到二矿的一个水晶塔掉了。好，打针，整套部队打针冲进来，哇，15只啊，一矿工兵全灭。然后再死2只教士，一只哨兵，一只追猎。对，这一波进攻真的对于 MaxA 来讲超伤。那其实 Qer 这个也是早期长部队一直从头长到尾，然后就偷偷的从侧边把部队绕过去。Qer 后续还有在接哦，要接空投鬼雷哦。要双线空投鬼雷，不过这个第二船是被抓到。这个就是辉哥你刚刚讲的，对啊，就是他在这个方面的反应比较慢一点。对啊，这个东西就这东西真的是反应啊，这个就没办法。对，而且这个真的就是你看那个小地图的一个频率真的是有点久。我们刚刚可以看到鬼雷爆开的最后一刻，其实 MaxA 这边都还没有反应。这个其实也是我的造的，你知道吗？我青海十一下啊，就从那个。冲突之心有鬼了以后，其实我说实在，冲突之心我那个时候人打人也是实力大幅下降，主要原因不是鬼了，那个时候是战狼，我那时候拿战狼超没辙。哦，刚
刚重新的时候，战狼的那个没有蓝火这个科技，可是他的伤害直接就是蓝火伤害。那个时候战狼很强，医疗艇可以再试。那时候你还没有变成那个 supernova 形状吗？没有，那个时候生化都还打得动的情况底下，不太会那么爱玩职业哦。哇，结果 Q 的这个第二波压过来 ，Mix A 这边由于前面真的经济太伤哦，这一波完全没有任何反抗能力，直接打出了 GG。刚刚还被炸那么多浓，没救。这边我要稍微澄清一下哦，其实我说实在的，我在打，其实我不会常讲它叫城市化啦，因为在我心中里面，机械化跟城市化是有差别的。那个我练机械化是在自由之翼后期开始吧，那个时候是开始学 MVP， 所以你已经这样自虐了八年了。我从如之心在城市化跟那个、啊、泉水沟时期，那个时候我就一直在打那个啦。我的天，对啊。所以其实那个时候很多，当然我不讲高端的虫族啊，一些大概钻石阶级的一些虫族，很多都是泉水沟都是在跟我打，那不就一场就要打一小时，还蛮常见的啊。那个时候，对不对？可是我说真的，那个时候也是因为打过这么多，你会知道后期要怎么转，那虫族要应对要怎么应对。其实真的很多大后期的东西没有去碰过，你不会知道很多细节在里面。你也碰太久了吧，七八年哎、欸。啊，就因为自认为生化操作太烂了，所以就打机械化了。那我记得有一段时期，那个百身被整个被改到超烂的，那个重新后期吧。对，那个时候人类大概城市化虫族就想跳了吧，因为你没百身，你怎么跟他扛？对啊，没有没得打、啊。对，那时候的百身虫会飞，但是还比现在烂，又贵。对，没错，而且我又占人口。最烂的时期就是那时候，那时候百兽种子超烂。我们现在来到 Max A 对上 Keyword 的第二回合，地图是魏城，在地图右下方蓝色的神族选手是 IG 战队的 Max A， 在地图左上方红色的人类选手是 Keyword。其实我那个时候很替虫族抱不平。因为虽然说泉水沟那个时期，我自认为啦，我觉得泉水沟对城市化，我觉得城市化比较难，比较难打的。因为他的百身虽然丢出来跟你换没有换到很多东西，可是其实是一直人类这边一直在亏东西。对，对，所以我那时候打起来，我是觉得人类这边会比较大。那当然啦，虫族那边有他的压力在，只是我真的认为虫族虫胎扑出去，至少安心感减半了，就是那个。危机感减半，我觉得泉水沟是让星海变难看的主因呢。没错啊，这是真的，就是因为你现在从那时候虫族就发现我打神打人我都这样勾嘛，那最后从打虫也开始这样勾，就想说怎么样，一开始就决定要打40分钟，对不对？对啊，那时候转比赛每一场都从那个、啊、泉水沟啊，然后虫族就有泉水沟，有人类还不一定有机械化，这倒是真的。我天，好这边。哦 ，Q 了这一场的一个打法又做变形哦，兵营直接挂上反应炉，那这边等一下看一下他是要，应该是要两倍出枪兵啊，后面看是要挂出那个要盖兵营还是群王场，通常这种挂反应炉两倍死神的是比较少，哦，没有必要吧，那么吃气，对，因为打神族其实没有不太有必要出到两次。欸，就算是打虫族，你要出这样爆死神，也不会在家里爆吧？排名都没错，他们要抢时间，所以一定是在外面。好，这边 Q 的这一边选择的是直接兵营挂上了那个反应炉，然后这边来看一下，这边把军工厂 Q 把军工厂放在兵营上面，有可能等一下会交换出火车。那这边的话，两支枪兵就是要防止等一下探测机回来做侦查的时候。哦，不过这边枪兵出到四支，这边等一下六支出来之后，感觉是丢鬼雷吧？丢鬼雷其实不太有必要把那个，哦，要交换了吗？交换，好，两台火车。如果要投鬼雷，一般的话，军工厂不一定要去贴着那个兵营，因为你贴着兵营盖，其实你就是目的就是想要交换挂枪。对。好，这边一个六支枪兵超早台名的一个前压哦。啊，接火车。啊，来看一下，等一下这个
这边是要处女妖啊。好，留着长兵过来 ，Max 也看到了，可是现在只有家里防守，只有一只追猎，还甩。这边上斜坡之后，其实可以回马枪，已经不管，直接往前扣回去。哇，这边是一个五只强兵加两台火车直杀主矿，哇，这个被缩在一起，哇，哈哈，十七头，哇，要修，这可以跳。哇，这一个死伤还没有，还有三只枪兵哦，就玩个毛线呢、啊？好 ，Max 直接打出了 GG， 太惨了吧！前面恭喜 Qer 一个早期前压直接带走哦，那目前2-0 Qer 这边直接停摆。其实他原本应该不是想要用火车烧主矿，他应该是那个枪兵去打主矿攻面的时候，没错，主矿攻面会拉二矿去，然后烧二矿。没错，那这个枪兵也可以把对方的部队骗到主矿。对，结果没想到刚好 Maxey 这边的所有部队都走出去了，家里只留一只追猎，然后那个东兵还挤在一起给他烧。我觉得其实Qer 也有一点运气成分啦，因为我们刚刚有看到的是六只枪兵走出门的时候，其实跟 Maxey 的第一只追猎真的是擦身而过，差一点点而已。嗯，如果有看到的话，结果就不同了。那会是那六只被甩成智障。对，而且 Maxey 家里一定大概就是兵不会，就是怎么讲？我在操作掉那些枪兵以前，我的部队是不会走的。对。Maxey 现在在聊天室打了点点点，他也表示无言。这边的话 ，Qer 刚刚选择这个打法哦，就是。省下一只死神的50瓦，然后让军工厂的时间提早。那早期生出来的六支枪兵哦，可以防止 Maxey 这边无论是飘教士或是追猎硬走上斜坡都不防。那也包含工兵的一个二次增产。后续接来火车，我觉得那个六枪加两台火车遇到了 Maxey 这个三追猎的一个开局，好像感觉有点，就是刚好吧。如果他今天有被追猎撞到，或是 Maxey 今天追猎是没出门的，情况完全不同。对，六支枪兵加两支火车，枪兵直接被消耗掉。那枪兵加火车哪打得赢那三追猎啊？对，这边火车就变成只能想办法进来硬烧，那能烧到几支其实只能硬烧而已。而且 Maxey 如果假设他有令提早发现，他门口建筑学做起来完全没有机会了。对，他卡一支追猎在那边就够了。好，那我们这边比赛来到了 Qer 对上 Maxey 的第三回合，地图是国王海湾，在地图左上方蓝色的神族选手是 IG 战队的 Maxey， 在地图右下方红色人类选手是目前已经2-0领先听牌的 Qer。好，这边来看一下 Maxey 这个侦查。不过其实我说真的 ，Qer 的刚那个打法真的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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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少见。因为其实早期对失去了对神族的一个侦查能力，不过其实说实在的，对于 Qer 来讲，他的侦查就变成是后面那个火车。嗯，那火车如果对面真的是追猎的话，门口没有做建筑群，你三台火车要冲上去，其实不会有太大问题。大胆预测，他应该又是走闪追。这张地图是蛮适合闪追的，没有错。看一下 Maxey 的选择。BS 哦，我这个死神应该直接看到了吧？好，有看到了。
你知道以前我出死神没有打到公兵，我就觉得好亏哦。其实还好，到后来是到后来调试过来以后是觉得还好啊，因为你知道在自由记忆时期的人类几乎是不侦查的嘛，对，几乎都是闭着眼睛在打。然后自己早期的第一个可能火车啊，又或者是利用第一波的一个空投才会去侦查这个岗。早期人类真的是不怎么侦查，在自由记忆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人类真的是你单兵无瓦开几乎万年。好，来看一下这边的一个凤凰。不过其实说真的，你看到现在这个模式来讲，我觉得出一只死神已经变成人类早起的一个基本。用死神侦查，死神侦查。而且死神的这个生产时间跟所需金矿来讲，其实对于开矿是还蛮好的。我今天打也是遇到蛮多用工兵侦查。就是那时候死神还不流不强，不是现在这种死神的时候。我觉得死神差距最大的就是他那个自动回击。然后还有一种侦查方式也是很北西的，就是他就出九支枪兵，然后绕过去。那个超白痴啊，好吧，那个真的超白痴。在那个时候，九支枪兵绕过来真是毁天灭地的。你如果刚好的追猎站在那个人类家的门口，你被绕九支枪兵，这场比赛你输。没错，没错，九支超凶，够白痴。好，我看一下这一场 ，Maxi 这边选择的是海凤凰哦，是不是要直接打巨凤流啊？有啊，很有可能。好，Q 文这边一传兵已经先在出门哦，这边是有躲开凤凰。哦，哎呦 ，Q 文这边的一个打法是飞弹车持续在续哦。那这边的话，等一下 Q 有可能会打一个那个飞弹车科技的一个timing进攻，他们要出毒牙的。对，好，这边 Q 的一个空投，看三矿没有东西，直接要飞主矿。Q 的这一波的一个空投，家里是直接放下三 TD， 那把。哇，我觉得这空投还是赚蛮多东西的。我还有打到手吗？我是觉得说，因为正常来讲，我会认为说，你的那个医疗艇爆的情况底下，这些枪兵通常会赚到一点东西。那他在最后剩这些残血枪兵，因为还多点了两支吊丝，跟就换兵多，就是加减换一些东西。就他应该是要很亏，但是他又换到一点东西，对，就觉得还好。但其实应该还是亏的，是亏的。但是他至少说，哦，我这一船出去，那你的凤凰是回家的，我这些这地面部队是安心的可以通关。刚刚 Q 的这边部队走过来，先确认一下 Max A 的三矿没有开起来，把部队拉回家。MC 这边的确是走一个巨凤流的一个路线，我觉得 Q 这边感觉是由于 MC 的三矿没有开那么快，所以他自己的一个节奏也不急，就是他这个一般你应该有看过马路打那一种打针盾牌飞弹车推进的牌有，对，但是这边的话感觉这个飞弹车就是单纯出来放。后续 Q 我这边在生产坦克了，打针正在提，这把感觉扑朔迷离耶。我觉得我自己的看起来感觉啊，我是觉得 Max 的情况比较不好一点，因为他的毕竟他的三矿是玩 Q 了蛮多的，就是 Q 的一个经济其实已经比较好。那在现在的 Meta 情况底下，我们会发现其实神族往往跟人类开战都是状况都是这样，神族经济比较好，可是人类兵量比较多，对，因为人类提早爆兵嘛，那这场要用早期的兵去赚到一些东西。就这场是 Q 的部队跟那个兵力都比较多，对，经济跟兵量都用，
Mastead 的优势应该就是他的科技比较高了。对，科技兵种。我刚被扫到巨象。对，这边来看一下 Q 有没有要转围巾哦。一般来说，纵使你要转围巾，你会先维持一下医疗艇的数量，至少四到六台。这边 Q 的一个一攻一防完成，然后现在提升二攻二防。那至于在 Max Day 这边再提升二攻以及一防。Max Day 这边完全是空那个黑的，完全没有任何的一个资讯，他根本就不知道对方到底出门了没。他这怎么会没有出观察者啊？应该有吧？有一只在那个地图中间。然后这时候会走出去，对，那个 Mason 刚刚会把他部队要走出去的感觉，是因为这个扫描不太正常。这扫描看起来是进攻，对，是进攻的讯号。所以他刚才会拉一支兵出去再看一下，是不是对方已经在连上？对，没错。那如果说有人问说怎么判断那是进攻的讯号呢？该说什么呢？经验吧。我这样说好了，今天如果你玩过人类，站在人类的角度来想，你就会知道为什么这个会是人类要进攻时的一个。其实站在神族的角度也会觉得那个是进攻讯号，你扫的太不像是你想看我有什么，而是你想看我的兵放这个地方哪里不安全。对对对对，比较是那种感觉的扫描，没错。因为其实人类带坦克的一个进攻最怕的就是一个坦克一半堆人被你贴身。对对。所以要先确定说我要抢的一个位置行进的路线上是安全。好，这边来看一下 Q 的这个部队，这边 Q 完全是用坦克哦，去把 Max A 部队逼退了，生化部队再往前贴。好 ，Max A 这边想尝试做夹击，凤凰过来先把坦克抬起来，可是这部队都没有协同好啊，太多了吧？他想说对方的部队在那个他的山矿那边呢，他就是过去打打看，完蛋了。感觉要三比零啦，我顶不住啦！啊，这个狂人是被逼到这个口，下面还有五台坦克，这五台坦克一起轰，真的是 Max A 什么单位都直接爆掉了，打那个巨象就特别痛。嗯，而且 Q 我这边二攻二防完成了，现在开始第三攻三防。对，这边坦克架起来，用围巾先来搞一下巨象。好，这边后面狂战士夹上来啊 ，Q 二把自己的生化拉下来救一下坦克哦。哇，这边 Max A 的部队爆了差不多，双方人口落差来到60人口。这边只剩白球，这边坦克打白球感觉也超痛。好 ，Max A 最后不敌 Q 二，打出了 GG。你觉得会飞的坦克比较强，还是现在的坦克？我说真的，我觉得就我来讲，我喜欢现在的坦克。可是我觉得会飞的坦克还是比较强。真的吗？我会这样讲的原因是因为今天如果我们站在的角度是你的兵力是跟人类平或者是劣于人类，你会觉得现在坦克很强。对。可是如果你今天是兵力是优于人类的，也就是说这两台坦克你不是解不掉。可是今天如果是飞天的，你是真的解不掉，因为他们可以操作你嘛。对对对对，意思就是说飞天坦克它是一个优势，可以虐你。嗯，军事的时候可以给你压力。我忘记那时候为什么要拿掉了。我是觉得太强，是因为太强所以被拿掉吗？我是这样觉得啦。那当然还有一点，我自己这是我自己的想法，我觉得啦，我觉得飞天坦克，你有发现飞天坦克时期人类几乎不怎么打机械化。我觉得飞天坦克时期有一个缺点是它让游戏变得很单调。没错。就是、人类不管怎么打，它就是坦克飞来飞去，就是生化加飞坦克。没错，没错，这个也就是我讲的，因为我觉得飞天坦克它破坏了一个平衡，就是坦克要抢阵型这件事情。所以你刚刚的那个论点我觉得是对的，因为如果飞天坦克没那么强，那干嘛把它改掉？对，我真的是觉得太强，我自己身为人类，我都超讨厌飞天坦克。虫族可能更痛苦。好了，那我们这边来看一下接下来的八强的一个赛事哦。我们今天转播的 Innovation 对上 Mika 是由 Innovation 3比1击败对手 ，Qure 对 Maxi 则是3比0由 Qure 晋级哦。那我们在下个礼拜一
也就是8月5号的时候呢，我们会进行第二组的一个八强赛事，也就是 Firefly 对上 Party 以及 Nice 对上 Hope。 哦，那下个礼拜哦，同一个时间，大家要持续的收看哦，看 Nice 能不能再往前走。他如果能过破这关，对，再打 Party 有机会啊。我觉得啦，我觉得现在的 Nice 打现在的 Port 应该是还蛮有，对，那打法定他不一定输。对，好的，那我们今天的一个比赛大致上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哦，感谢大家今天晚上的一个收看。那我是主播 Osiris， 我是蔡明辉，我们下次再见喽，大家晚安，拜拜，拜拜。